家知道肺部以前都是肺部的疾病，男生抽烟，所以阻塞性肺疾啊，或者是肺癌的机会多。现在似乎啊，也不太对了，女性肺癌也越来越多了。那理由在哪里？也不是抽烟啊，为什么？这样这个50岁的一个女性有没有症状？没症状 ，X 光有没有什么异常？是胸部 X 光正常，看不出来。但是做了电脑断层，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大家看到这是不对的，这有问题的。所以影像医学科的医师、胸腔科的医师在早期他就可以判定这个完全没症状。为什么他会不会没有症状呢？因为他没有去侵犯到气管，没有侵犯到血管，没有侵犯到肋膜，所以他也不会咳嗽，他也不会咳血，他也不会疼痛，他也不会呼吸困难。所以是等于完全没有症状，可是你早期切到这个发现有1公分多一点的这个肿瘤在那个位置啊，我们称之为很像毛玻璃这样的一个状况的时候，临床的医师就会进一步到底要不要做电脑断层的指引之下做穿刺的那样的一个细胞的检查，或者是切片的检查来确诊。或者是说更小一点，那么是不是再追踪一段时间？这都是非常重要，一定要跟医师做很好的一个配合啊。因为这个地方它产生问题的点，不像是男性抽烟所引起来，它是会着重在这个表皮。我们的一个气管啊、支气管的一个表皮的一个组织啊，所以那个部分呢，它会去刺激、冲击的那个点，它当然是存在。可是这个是在气泡、肺泡的那些或者是黏膜的那些组织的时候，它当然就没有这样的一个症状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个是这样子。肿瘤是这样的一个状况，这其实也已经不是太早期了，虽然它已经没有症状了，所以正常我们肺泡的一个组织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形，血液在那个地方做气体的交换，这个就变成肿瘤的组织啊，这就跟刚刚那个不一样的情形啊。虽然它还是有点腺体的那个形状是存在的，不过告诉我们说，现代的医疗已经能够提早去做这方面的一个检查的时候，妇女们尤其是有家族史的这个情形的时候，还是要及早请医师考量这方面的一个可能，甚至于某一些年龄以上就应该去做这样的一个检查，因为它早期就不至于扩散出去啊。所以看到医疗的一个进步啊，剖腹产是一个明显例子。其实现在肺腺癌的提早治疗跟诊断也是另外一个例子。